这个要改装120伏25安3.2英寸铝合金款的，这是湖北宜昌的一个朋友寄过来的。咱们先通电试机，这个是正常的53.5伏。拆开壳后，咱们先拿出去清一下灰，这个里边不是太脏啊，用暴力风扇吹一下。这次呢，咱们先换风扇轴承，换轴承也是比较耗时的一个环节。没有什么能够阻挡自由的向往，天马行空的生活，你的心流无牵挂，穿过幽暗的岁月，也曾感到彷徨。当你低头的瞬间，才发觉脚下的路，心中那自由的世界，如此的清澈高远，手开着永不凋零的莲花。没有什么能够阻挡你对自由的向往，天马行空的生活，你的心流无牵挂，穿过幽暗的岁月，也曾感到彷徨。当你低头的瞬间，才发觉脚下的路，心中那自由的世界，如此的清澈高远，手开着永不凋零的莲花。穿过幽暗的岁月，也曾感到彷徨。当你低头的瞬间，才发觉脚下的路，穿过幽暗的岁月，也曾感到彷徨。当你低头的瞬间，才发觉脚下的路，心中那自由的世界，如此的清澈高远，手盖着永不凋零蓝莲花。
Do